就你这么大人了，你下车关车门的时候就不能看着点吗？这都凹进去了。你小一点声行吗？又没有人，就是你就不能注意点吗？有没有声音啊，磕着我了吗？磕着你了。你没有问问磕没磕着我，你关心的是你的车门是吗？不是，你下车的话怎么能磕到你呢？我承认我态度是有点急啊，但是咱能不能小心一点，这点小事没有必要。那你为什么要那么大声？你吼我，你凶我，爱车如爱妻，你拿我跟一台车比是吗？我心疼他，爱你。你一个大老爷们，你为什么非得那么小肚鸡肠呢？吵架什么问题都解决不了，我们什么也得不到，谁没有人才会选择吵架呀？他只有没有能力解决问题的男人，他才会选择跟一个女生去吵架，是不是？是。那女人本身她就是一个感性的人，她就是比较容易情绪激动、情绪化。男生他是一个理性的，他是有逻辑的、有调性，他才能有能力解决问题。你是想证明你没有能力解决问题，所以你才会跟我吵架吗？不是，不是，那你愿意承认你是一个没有能力解决问题的男人？不愿意。那所以说呢？那你说吵架，吵的是什么？他无非吵的是情绪宣泄的一个出口，但他什么问题都解决不了，对不对？嗯。那你看，像你这么一个理性的男人，这么有调性，我这么一个感性的女人，那你要做的是不是把我的情绪稳定好？我才能够开心。我开心了，我就开心了。那你还干嘛呢？抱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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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。谁呀、啊？外卖。哎，把那个冰箱冲到了。啊，行，那你帮我安一下呗。行。是。第一次来你家的礼物。我看你冰箱好旧了，妈妈！就我的天！来吧，冰箱的新主人，打开它。你离我那么远干嘛？哎，你别管，让你看一下什么叫做能力解决问题。小冰棒冰箱，高颜值的冰箱，厚度才60厘米，不仅薄，而且很能装。有多能装？能不能装下刚才我说的那些话？当然能了，容量足足有435升，还搭载了全舱 PT 净味，不仅装得下，还能给刚刚那些不愉快的乌烟瘴气去除味。像你会说？真不是我吹，你看这独立的果蔬空间和便民空间，食材放里面，持久保鲜。持久保鲜？哎，把我装进去，能凉吗？能凉吗？试一下，今天晚上你睡这里。啊，算了。你不想？你看，吵架是不是没有什么意义？没有吵架，没有吵架，没有吵架。我也给你找点惊喜。什么惊喜啊？嗯，啊，你要拉我去卧室啊？出门啊？你要去卧室，那也行。惊喜再去吧。都来地库干嘛呀？降降温啊，凉快。啊，你地库里你装空调是你的。去哪儿订餐？